正在逼迫所有成员国禁用华为和中兴设备，德国带头技术脱钩。最近据彭博社报道，有知情人士透露，欧盟委员会正在探索各种方法，迫使所有欧盟成员国逐步将华为和中兴从其电信网络中移除。他们准备推动一项强制性法规和巨额罚款，强行断开欧洲国家与中国科技企业之间的连接。目标只有一个，要求所有成员国清零网络中的华为和中兴设备。这则消息在整个欧洲电信界引发巨震。这件事听起来像是一个技术安全问题，但其背后却是一场关于数字主权、地缘博弈以及高达数十亿欧元经济成本的数字冷战。为什么欧盟突然变得如此强硬？这场割裂行动代价到底有多大？要理解欧盟现在的强制拆除令，必须得先说回特朗普第一个总统任期的时候，当时美国就发了疯似的对中国科技企业进行制裁，他们将华为和中兴这两家公司定性为国家安全威胁，通过限制联邦机构使用，并利用实体清单切断关键的供应链，从而在全球范围内削弱华为、中兴的竞争力，导致现在华为和中兴在美国均被禁用。当时欧洲很尴尬，他们既要回应安全关切，又要避免全面脱钩带来的高成本和部署延误。于是，在2020年，欧盟委员会推出了一个折中方案，被称为 5G 网络安全工具箱。这个工具箱的本质就是一套拖延战术，它鼓励成员国加强安全要求，评估供应商风险，并对被认定为所谓的高风险供应商采取限制措施，包括将其排除在关键的核心网络功能之外。但要注意，这里的关键词是鼓励和建议，而不是强制。正是这种非强制性的做法，使得很多成员国根本不理睬这个方案。结果如何呢？数据显示，截至目前仍有17个成员国没有全面实施这些限制。所以说，欧盟向来众口难调，当涉及单一国家的利益时，你欧盟委员会的指令并不管用。但是近期欧盟重提禁用华为和中兴，正是为了堵上这些漏洞。欧盟委员会副主席亨纳维尔库宁提议，将2020年发布的非强制性的 5G 工具箱建议转化为具有法律约束力的法规。在传统上，涉及网络基础设施的决策是各国政府的国家主权范畴，但维尔库宁的提案要求所有欧盟国家必须遵循统一的安全之道。如果这个提案获得通过，就意味着欧盟将首次在电信基础设施安全领域实行强硬管辖。如果成员国拒绝遵守或拖延执行，可能会面临所谓的侵权程序和高额的经济罚款。欧盟这是在给那些使用华为、中兴的成员国设局啊，迫使他们选边站。值得关注的是，这一强制排除令的范围可能不仅限于 5G 移动网络，还将扩大到固定线路宽带和光纤网络。现在欧洲各国正在加速部署光纤，以扩大高速互联网接入，而中国制造的设备恰恰在成本上极具竞争力。如果禁令扩大，未来欧洲的数字骨干网可能会全面去中国化。欧盟的强制性法律化进程无疑将加剧成员国之间的裂痕，尤其是在谁来承担拆换成本这个问题上。拆换行动是欧洲电信运营商普遍感到头疼的问题。更换设备不仅意味着高昂的资本支出，还会导致 5G 部署速度变慢，影响其市场竞争力。德国最具代表性，作为欧盟最大的经济体，德国对中国供应商的依赖度极高。数据显示，2022年德国 5G 无线接入网络中，高达 59% 的设备来自中国供应商。这种深度依赖让其拆换成本高得惊人。据估计，德国的拆除费用总额可能超过20亿欧元。11月1日，德国政府声称正在考虑通过公共资金补贴电信运营商，以加速拆除华为、中兴设备，并承诺在2027年之前逐步完成替换。德国这甩锅方案可真绝，动用公共资金意味着资金来源可能包括国防或基础设施预算。如果公共资金被用于补贴运营商，相当于纳税人要为运营商早期的风险选择买单。运营商爽了，政府不愁了，但纳税人哭了。所以德国的运营商虽然已同意在2026年底前开始将华为和中兴设备从 5G 核心网络中排除，但如何支付这笔钱仍然是内部博弈的焦点。欧盟内部对于禁用中国电信网络存在很大分歧，有德国、芬兰、瑞典这种绝对反对派，也有像西班牙和希腊这种至今仍允许华为参与其电信网络建设的成员国。对于这些国家而言，华为提供的低成本和快速部署远比遥远抽象的安全风险来的实在。要说这次强制行动的头号推手，得数前面提到的欧盟委员会副主席亨纳维尔库宁。这大姐是芬兰人，芬兰是哪？诺基亚的老家。但是根据2022年的数据，芬兰电信网络中 41% 的设备竟然来自华为，也就是说诺基亚在自己的地盘都竞争不过华为，这可把他们着急坏了。诺基亚和爱立信是欧洲仅存的两大非中国电信设备巨头，维尔库宁顶着欧盟科技主权事务的帽子，想要为欧洲的本土科技巨头站台。所以说，所谓的安全风险不过是工业保护主义的说辞，只是用来防止诺基亚和爱立信等欧洲电信企业市场流失罢了。讽刺吧，欧洲人一边享受着中国廉价商品的福利，一边又把中国与地缘对手捆绑在一起，既要又要，怪不得欧洲出圣母呢。